过去啦，我们常常听到的就是我们公司的人，他对当地的制造业其实是不太信任啊。你今天跟我讲说你做不到这个生产要求，那为什么中国的厂做得到？泰国厂的主管他也很无辜啊，他觉得说我尽力啦，我也没有故意不做好。那所以对他们来讲，他们就多了一个可能需要远距去管理的需求。在泰国这一块，因为它的数位化程度没有想象中的高，他们工厂里面的组成其实是非常多元，要管理这样的作业员就需要更多不同的工程师。那再来就是说我能不能有一些好的 IE 的工具，最主要会能够去按照正确的 SOP 去做进行。那另外一块人员的工时收集，我们看到能够提供的事情，泰国的工厂你是不是能够开始先从用影像来管理，让你去掌握这个工厂所有的盲点，更好的去了解作业员的生产状况。这是我们觉得数位化很重要的一步。还有一个蛮显著的需求，他们会很需要一个很直接的站形式，有点像 dashboard。那这个站形式的需求之所以之大，我去问他们，他说不一定是给太极的 engineer 看，给的是在当地设厂的这些母厂的长官看。过去啦，我们常常听到就是我们公司的人，他对当地的制造业其实是不太信任。你今天跟我讲说你做不到这个生产要求，那为什么中国的厂做得到？泰国厂的主管他也很无辜啊，他觉得说这个我尽力啦，但是我也没有故意不做好哇。那所以对他们来讲，他们就多了一个可能需要远距去管理的需求啊，不管是台厂或者是这个中国，他们在当地的工厂，他们会想知道说我能不能够远端及时的掌握整个生产的状况。我们能够提供的 AI 视觉，那这些东西就变得是很透明。那这个其实就能够消除很多他们在内部沟通上的一些歧见。在中国厂的这个工程师或是主管，他们可能是从过去工厂很有经验的人出来的，那他们也可以透过这些影像 AI 分析的资料去判断说真正的bottleneck在哪边。即使他们不在现场，他们也可以远端的提供协助。这是我们过去在台湾比较少见的。